泰国就一定要喝冰的咖啡，对不对？好朋友带我们来了一家非常就是有特色的，他们家只卖氮气咖啡。OK, guys, come here. 然后我进来看一下。I pick this one. 那个280 right? Back cobble.You can try first. No, no, you go ahead. Come on. 然后这是另外的一杯，用这个 Geisha 的 Cold Brew， 看起来好漂亮。然后里面还有一个这个装饰，味道你要不要尝一下？很多上海店里面也在做的，有点像这种鸡蛋的 traditional dessert. But it's very sweet. The origin is from Portugal.Portugal. Portugal. Really? Yeah. 味道怎么样？ Very special. 那个甜的在嘴里面很愉悦，吃起来很开心。对，这里面有那种蛋黄加那个牛奶。嗯。牛奶喝起来，它跟咖啡喝起来有点咸咸苦苦的那种感觉。嗯。对，很特别。这个咖啡非常非常的特殊，很特别啊！它上面做出来这个效果就是很像一个鸡蛋。但是它是一个甜品，起源于葡萄牙的一个甜品，喝起来呢就是香香的，因为它有这个花生的香味在里边，感觉就是喝起来有点厚重，真的非常特别。这个喝起来就更加清爽一些，酸甜口感的，有点像啤酒质感，但是呢它不含酒精，所以说我真的觉得就是泰国的，他们的这种创意的冰的饮料做得非常非常好。因为他们这个一年四季可能天都比较热，再加上他们这边热带的这种水果也比较多，真的非常赞。那这家店呢，它主要是做这个氮气咖啡做特调，这个真的太赞了。这个就是他们的招牌的 signature coffee， 上边是这种蛋黄的，他们专门做了这个一幅画在这边。一楼是咖啡店，还有个二楼应该是他们有这个提供食物的地方。你看它这个菜单上面所有介绍的这些基本上都是冰饮，然后这些就是他们所有的这个氮气咖啡的这些机器。二楼真的好漂亮啊，他们这种就是小清新的设计。这边好像还可以出来，好喜欢这种小清新的设计。来泰国你们要来这个店喝一喝他们的创意的冰饮料。你好，轰轰，你会说中文？一点点啦，一点点，这不叫一点点了，很多啊。Fast and Furious。来泰国一定要感受一下这个当地的这个。东东，三轮车，你的中文比我们好多了。我们现在是在这里，然后呢，这个 Factory Coffee Bangkok， 然后在这里，它显示，27分钟可以到那边，应该是往那边走，OK， 那我们现在出发，等下在那家咖啡店见，好不好？好 ，See you later。Factory Coffee Bangkok， 我看里边有很多人，我们进去看一下好不好？想喝什么？喝冰的吧，因为他们的咖啡做的真的非常像饮料，他就把咖啡作为一个饮品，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文化，我们应该学习。OK。
它这个店很简约，这个店 logo 让我想起来了我上次去韩国的那个 4B 那家店。这边可以点单，里边是咖啡师。坐吧台这个地方，欣赏一下他们的 barista 做咖啡。这边有点心。空瓶子当成座位号，这个有意思啊！子，我们六号，六六六，我喝一口。他说喝之前的时候不要搅拌，直接喝就 OK。喝 dirty 也是这样的。里边加了什么香料？喝起来感觉好香啊！啊，我一口基本上就喝掉了三分之一，口感喝起来非常的丰富，牛奶还有那种特殊的香料的味道非常非常特别。然后再尝一下这个，这个是要搅拌一下再喝的吗？做这些装饰 ，OK， 来一口，就是直接喝的。哇，这个我喝到了，感觉像是威士忌质感的，喝起来真的很特别。Raymond and Monkey, sorry. 康邦哥 ，Thank you. 有点焦糖的甜感。嗯，刚喝完了两杯，我觉得有点不太够，所以说我再点一杯，我再点一杯纯黑咖啡的。刚才喝了两杯是加了牛奶的。它这个很有意思，是相当于是这种座位牌。So what is this one? This is the orange color. Ice ball. Okay. Let me try this one. Thank you. 我点了一杯这个，他说这里边是有这个泰国的米的，大家可以尝试一下。This is a cold brew, right? Yeah, it's cold brew and green grape and green apple and this light lotus. Yeah. Thank you. Nice. So is that rice? Light lotus. Yeah. Yeah. Light lotus inside. Beautiful. Thank you. 价格相当于属于中等，不是特别贵，也不是特别便宜的。他端上来的时候呢，他用了一个滤网，滤网里边呢有这个，应该是他泰国的这种香米，过滤了一下。哇塞，他这个喝起来真的，葡萄汁加一点清爽的咖啡的味道，然后呢还有一点这种米香味，太赞了。哇塞，我第一次喝到过这么好喝的这种创意咖啡，这个概念已经不是说创意咖啡了，我觉得它应该是创意饮料。我觉得我们今天来对了，就基本上两分钟内就解决了。里边还有一个冰球，还有这个葡萄。它这个地方也做好的这种瓶装的咖啡。像这种咖啡的话呢，它卖的就很便宜，你看。这个 coffee with milk 就是牛奶咖啡，这是100块泰铢。这个是黑咖啡的，这个的话是350泰铢。然后还有下边这个是冰滴的，这个是120泰铢，瓶装的，可以直接买了带走的。现在是中午的时间啊，他们这边都现在已经排起来队了呀。哥伦比亚的 COE， 这边有黑蜜处理的。Black Honey， 这个小瓶子的，它这个是样品的。我们从上午过来，然后到现在是12:09，你看，就是我待了差不多有2个小时左右。从刚开始我们过来零零碎碎的，它没有坐满，到现在，它有一个高峰期就在排队。它整个店啊，从上午的这个阶段来说，就基本上没有停过。
这些客人们来了之后基本上都是点的是咖啡或者是咖啡饮料，也有一些手冲的这种单品咖啡，但是点的少一些，因为它毕竟天气比较热，基本上都是以冰咖啡为主和这种创意咖啡为主。还有一些客人呢会点一些他们的那个瓶装的已经做好的那个瓶装咖啡。我觉得泰国和中国的这种咖啡文化也是不太一样的，因为他们把咖啡也是作为一个饮料来喝，就是我觉得这是一个好的事情，并不是说把咖啡的这个风味啊看得有多么的神多么的丰富或者是怎么样，他们就是觉得哎感觉好喝就像是饮料一样就 OK 了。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好的事情，咖啡就是要这样，不要说各种乱七八糟的有的没的那种风味，喝就对了。你有没有找咖啡师聊聊天吗？太忙了咖啡师，我就太忙了。对，是的，本来我也是想找咖啡师聊聊天，但是他们真的是忙得不可开交。现在去下一个哪里？周末市场。这个市场真的是太大了，而且真的是卖什么的都有，小饰品啊、衣服啊、帽子啊、首饰啊、吃的、喝的、玩的，哇，什么都有。然后我一路走过来，只要是卖饮料的地方啊，基本上全都有，就是咖啡。我看这边有一个类似咖啡店，我去点杯咖啡。Excuse me. Can I get an S coffee? Ice Americano or Thai style I coffee? S Americano. Thank you. For Ice Americano, 120. 120. Yeah. This is the one. Okay. Thank you.Is that my thing here? No, no, no.